和性感小野马炫雅，一个摆腿，一个下蹲，散发出来的性感好销魂，无人能敌。下来宽衣解带，大展波涛汹涌的美丽胸膛，翘臀亦是她的招牌。不过这次她不走大露的路线，改走复古美。日前炫雅在个人网站上释出多张黑白性感照，看来走复古路线的炫雅，性感余韵依旧啊。随着新闻中心特别报道。